关主的原因。那我们这个关主，我们这个关活动的要操作都是非常简单，里面呢大概都会带有一点的科学原理，告诉小朋友说这个东西它的原理在什么地方，而且都跟生活中有关的。那我们今天的活动仪式是这样子，早上先有个开幕式，开幕式之后呢，然后再来就是一些致辞跟颁奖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们有一个小时的关，他可能动作只要做一下，他只要会操作的时候呢，他就可以闯关了。那所以呢，如果说你那个关刚好人比较少的时候，哎，可以让其他的小朋友在排队，你可以呼吁他们啊，来我们这个关来先闯。就是这样啊，拿到，就是其实小朋友是会操作的啊，这个嘛，关起来，拉着。一三年进去。对，锻炼好队友，好不好？好。